忘记了姓名的请跟我来，现在让我们向快乐崇拜，放下了包袱的请跟我来，传开去建立个快乐的时代。快乐到底属于哪个年代？七零八零九零还是Y世代？翻开历史课本，答案就算仔细找也会找不到，背也会背不好。放松，让我来说，什么年代吹着什么样的风？我拿着我的麦克风，唱着 old school show， y'all ready to roll。七零的年代，不过我最嗨，历史功夫从来不肯 say goodbye。只有 fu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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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那酷，男男女女老老少少，我们穿着喇叭裤，有宝藏都在往前冲，左右摇摆，上上一直神功。hip hop 天使可能无法感受，但相信你们可以悟出黑色幽默。忘了你存在，有什么期待？忘了你也请他一定来，与其渴望关怀，不如一起精彩。